这是那个发布那个海警，我们这边就做管制就对了。我们只要县政府这边有这个灿数台风的这个灾害防范的这个部分就对了。是，就是嘉义县政府会公告这个危险警戒区域范围，那我们就会做一个确定。了解。我这边都是都没有人员。好。一波交给啊。好。他如果要进去的话，我们还是会管制。所以我们现在都不能，游客都不能管制让他们进来就对了。对，目前那个禁止那个什么那个管制区域已经成那个。好。好，看起来这个。